Hello，大家，下午好，差不多要12点了。So， 我今天做这一个 FB Live 是要给大家知道我的一个小小的故事分享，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故事 ，Why BE？ 为什么我会 Joy BE？ 因为大家都知道我的背景有些太深的背景你们是不懂，所以我大概会给你们知道我的背景，我的小故事。我是来自一个可以讲是一个小康之家。我本身是一位验眼师，我是一位 optician。 所以为什么我 enjoy BE？ 我是验眼师，我也在眼睛工会担任过副财政，还有6年的那个秘书，在眼睛工会担任过秘书6年。所以在眼睛街里面，很多人都会认识我，因为我是他们的一个好像一个工会，你们要拿来生你们要做一个合格的验眼师，一定要经过考试哦。所以我们的工会也主办很多那些 seminar。 OK， 所以为什么我会转型呢，我会转行呢？做一个验眼师不好吗？就是因为可以讲是绑住我的时间，就早上10点做到晚上9点我才关店。所以我就想到，我只是一间店，一间眼睛店，因为我也是很爱钱的人，所以我就想别的出路。所以无影之中，我就认识我这个 boyfriend 就是现在的老公。那时候就我 boyfriend 就在老一开那个电话零售，那时候只是一间小小间的那个 cure 一个档口。所以过后我们就合作了，就做生意了，就把一间的档口扩大。这几年里面我们扩大到6间7间在一个 shopping mall 里面。但行情好的时候，对，我们可以讲我们已经可以找到有车有物可以投资那些产业。行情不好的时候，我就把我的7间的店就关成4间。到现在我有10间那个 handphone accessory wholesale shop。 OK， 为什么我会加入 BE？ 为什么？因为一个很好的机缘，就是我的 outline Annie， 她真心的跟我分享了这一个事业。首先我是 try 我们的那个Manifit。因为你都知道我的皮肤是一个很敏感的皮肤，所以我也很爱美。So Annie 真心真的，她把我带进这个 BE， 因为我本身不会驾车。So 她跟我讲，我要在 BE 有一个很好的发展，就要去上课。So 我每一次就跟 Annie 讲，不能。我们的时间你懂的啦，在 shopping mall 10点开到10点，哪里有时间去上课？所以他讲上课时间才8点，8点到10点罢了，8点到10点就没了，只是2个小时，你安排一下时间吧。所以我就安排时间，但是我的一个难题就是我不会驾车，还要去到 Seri Padaling 开会，我觉得很无助。但是我这一位上线 Annie， 她真的很好，她就讲她安排时间，就在老爷我的那个广场里面，她就把我载回她的家，她有
煮东西给我吃哦，吃了晚餐我们才去开会。你看我这一个用心良苦的哎，你老这一位上线，真的风雨不改的把我带进我们的 BE 系统，就是上课，给我了解 product knowledge， 给我了解产品的 knowledge， 给我了解公司的背景。So， 就是他的这一个真心，就是因为他的真心，所以我很感动，我就加入这个 BE， 真的完完全全的加入了，没有怀疑，就是所谓的 BE 的系统，跟听做，要跟上线做什么，我们要跟上线讲什么，我们要听，做上线做什么，我们要做什么，所以就是 Annie 的真心把我感动了，带进来，在 BE 这个大家庭里面。给我看到他我们这个的文化，这个 BE 的文化，真的以前的我是我行我素，我是不理旁人怎么样想，因为我是做生意的人，是吗？最重要对我有好处的地方我就会去冲，所以我是一个我行我素，不理别人怎样想。但是在 BE 给我看到螃蟹啊，大家，哎 ，Mario 啊，啊，他们啊的那种关怀、那种奖励、那种鼓励的话，把我激励起来。所以在那 BE 的文化给我看到，真的 BE 是一个大家庭的文化，互相互爱，真的互相互爱。所以就这样，我就进来了。我感觉到在 BE 如果你要成功，真的就是真心分享，真心的去跟组员了解组员，就是那一个真心。马六，谢谢你的爱，真的。还有螃蟹他们的接触地方，给我们开讲那个seminar 开那些组织检讨啊，真的很感激他们。所以我也感激我的上线，还有我的 mentor Donnie 还有 Cindy 他们的付出，没有他们真的没有现在的我，没有现在的 Evelyn 在 BE 有小小的成绩。所以在这一个这个期间，这个 MCO这个期间，对吗？每个人都会很着急啊，没有了收入啊，打工的他们会觉得老板会不会再给我那这个工钱，14天的工钱，过后开放了，公司还能稳吗？对吗？打工的人的心想，但是在我是老板的心态，就是 close 了一个月。我没有 income， 我还要支撑这么多的 expenses， 支撑这么多的那些 expenses， 你看这一个就是老板的心声，真的没有人知道他们的苦，对吗？政府能转贴到你们多少是不可能转贴到，他如果他讲 close 多两三个月，政府真的能转贴到吗？不能，政府都会叫你用EBF 的 account 拿出来用了，对不对？所以讲真的好彩有 BE， 我还能支撑，因为有 BE 我还有那个收入，对不对？我有一个 nobody， 没有团队的人，没有组织的人，今天我在 BE 有少少的成绩，变得我有 somebody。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我们用真心的分享，真心的带组员，真心在 BE 你要真的成功，不只是要勤劳，好像我上线所讲的要留住 Rajin 的心，但是
在我的看法，不只要拉近，还要的是一个真心，真心的分享。所以我今天做这个 FB Line 是希望，如果那些人还没有 join BE 的，你们要了解，你们可以 PM 我，我可以慢慢的解释给你们听。如果在 BE 做 BE 的，还是我的组员们，你们真的在这一个期间做多一点 Zoom， 做多一点你跟你们的朋友去分享这个 BE 的事业，好的东西，最重要的用我们的真心的去分享。 Hello 啊，慧菊啊，那个啊 Wendy 你也看啊，很好，因为真的你是用真心，人家真的会会看到你的真心，知道你不是买卖罢了。 Alan 所以我今天这一个小小的故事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在 BE 可以看到我们未来的前进。我们的可以讲 BE 是我，你们可以用 BE 来做你们的 career， 你们的将来的这个生意，真的 career 这个是你们的终身事业。在 BE， 在这一个20多天，我真的体会到BE 是没有压力，没有给我压力，没有给我睡不着的去做，就是因为我们要真心的跟大家分享。 OK， 我今天的分享都到此为止。医师最后的一个忠告就是真心的分享，真心的去 sharing， 真心对你们的组员，真心对你们的家里人和朋友，他们会体会到你的真心的付出。 OK， 谢谢啊，今天这个就是我分享我的小小故事。 OK， 拜拜，谢谢你们的观看。